效率会提升10%左右。它通过跟我们生产流程的高度的融合，对我们的生产效率，包括对客户的服务，起到了非常好的效果。天津港的智慧物流的打造，是可以实现信息提前对接，信息在天津港已经是率先对接好了，这样货物抵达以后就可以实现无缝衔接了，给我们带来一个非常大的一个改变。